今天是礼拜六，乐墩又放假回姥姥家了。我妈说泡点大碴子，今天中午煮大碴子吃。挺长时间没吃了，这点大碴子。这一天不知做之后有啥要吃了。还大碴子好吃。放酸奶的手里面煮不着。这回买的是粘碴子，带豆的，给它泡泡再煮。再拿把豆角干，泡点豆角干炖肉。吃新鲜的都要下来了。泡点就中，这玩意儿可出去了呢。再搁点土豆干哈。舀点水泡，一个凉水泡的。三个孩子在沙堆上面跟人家说，我姥爷叫啥啊？俺家是加面加油的，我爸叫李博，我妈叫奔明慧。我说还中文好的都告诉人家呀。大碴子凉水下锅，多煮一会儿，多煮一会儿，煮成黏糊。我大哥给拿的鹅蛋。哎呀，俺这么说你们留着吃啊。人家还下来。一会儿咱给乐墩煮一个。姥姥骑上自行车了，压上来。不下车，你看这会踩刹车。往那边儿。我扔颗手榴弹。黏黏糊糊的，没啥粥。这大盆儿。搁点豆味儿更好。挂上要炸点黄花鱼，这多好天没吃鱼了。乐墩还挺愿意吃这鱼的呢。酥脆嘛，香。这个给我妈贴的大饼子，今天这是高粱米面的。哎呀，睡着了还笑呢？哎呀，你瞅瞅你，这一大盆粘碴子，哎呦我的妈，太多了。看看嘎着啥样？哎呀，好吃！就这样的脆的才香呢。今天你说我这搁的啥面？高粱面吗？高粱面、小米面、啥面都有，白面。哦，3样面，3合面的。我想听了。这饭挺简单了是吧？这可没拿你当外人。不用当外人，这饭更好吃，吃更好。哎呀，你看奶着了啊！那奶给花。哎，现在好多了。现在好多了。鹅蛋挺好哈。给他哪边？这边吧。好好的，那啥吃？拿着吃。自己拿着吧，穿碗里了啊。放。来口大碴粥。啊粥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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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。吃大盘不饿了。吃大盘不饿了。头一回出去吃大盘，今天是吧？你奶奶也吃大盘了呢，你奶奶还好好吃饭了呢。别走了。